修，大家好。阿弥陀佛。好，大众请放上。我们用功修行的人你真正想要成就就不可以偷懒念佛的人修行用功的人，一有时间一有机会就是赶紧用功，赶紧来用功哪怕是那么1-2分钟就把握这个当下的1-2分钟，哪怕只有半天，我们就把握这个半天我知道现在这个社会工作繁忙，那么在经典上讲，这个也是这个众生末法的众生业障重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么正是因为工作忙，所以我们才需要更加努力应当在我们强健的时候努力来修行所以一有机会赶紧想到来念佛来用功甚至没有机会你要找机会，你不要再给自己找障碍因为我看到有些同修他事情做完了他想到的是怎么赶快来休息，怎么赶快来睡觉，这种心态不可能成佛无论你是做道场的事情，你是做你公司的事情、俗事或是你家里的事情等等，这些事情你要想到，我做这个世间事是不得已，我为道场服务是修福，但是呢生死还没了所以那一天我就在金色讲我说你们事情都做好了道场的事都做好了义工们点头我说道场真正的事情是什么事？是了生死的事情，这件事情你做好了没有不是只有你的执事做好了，不是只有你负责的事情做好了，而是道场的事情做好了没有什么叫道场的事情？就是你生死大事，这个事情还没有做好你不能放松，你不能想着我只是在斋堂的发心我只是来这里帮忙这个吃饭该做的你都有做或是我帮忙道场一些常住需要帮忙的事情你就认为说道场的事做好，这是给你修福学佛人福慧双修。我们佛弟子为佛教出钱出力，那是应该的报佛恩为了使正法修诸，但是最重要的了生死，这个才是道场之事道场的事情所以你不要想到一有机会就偷懒一有机会就想着我怎么来休息睡觉怎么来轻松舒服你这一念心呢就叫做懈怠你要想到的是我现在有时间呢，我赶紧来用功或是念个佛，或是读个经，或是拜佛，身体会累道场有正常的时间可以给你休息但是休息好了我们就应该提起来，该是休息的时间我们休息剩下的时间你还累，那这个就叫业障你
休息好了啊，但是你坐在那里念佛，马上就想睡觉，读经马上就昏沉、打妄想，这个就称之为业障。而这个业障，你如果不把它消掉，它永远都会跟着你。啊，你不要想说，哎呀，我可能是因为今天做了什么事情累了，不是。啊，一般人都会误以为啊，我今天做了什么事情很忙很累，所以我现在念佛想睡觉，用功想睡觉。实际上不是，那是你的业障在起现行。但是大多数的人他都不能觉察到，啊，他会觉得啊，我大概是身体累，啊，我大概是啊事情太多了，啊，实际上这是你的业障，你的昏沉感。啊，你想想，现在只要不是在念佛，你还会昏沉吗？你是不会昏沉的。现在只要还是在做4件事，还是在公司开会，啊，基本上你不太容易昏沉。为什么？因为那是散乱的。啊，所以教导居士讲，世间万事干扰人间，信愿持名绝不落后。这种用功积极的心态，大家要学起来。啊，不能找到机会啊，就想说我来休息一下，啊，你要天天这样想啊，早晚有一天啊，你的命会用尽的。用尽的时候，那个时候生死现前，啊，你有什么资粮来与生死魔君相抗？啊，所谓只等闲寂了，何能敌生死？啊，所以我们学大乘的人，要比人家更精进，啊，更懂得精进，啊，我们的方法有很多，啊，我们专修圣念佛，啊，我们懂得比人家多，啊，要比人家更精进，我们的心量比人家大，啊，要比人家更用功，啊，人家在懈怠，我们提起来，你看到周遭的人在懈怠，你也提醒他，啊，那你被提醒了，你不要觉得不好意思，你赶快恢复正常，这样就行。菩萨6波罗蜜，啊，精进波罗蜜，精进是菩萨唯一的善根。好，我们都受了菩萨戒，大家应该一起努力，啊，能够把握1分钟时间，我们就把握1分钟，啊，能把握10分钟，我们就把握10分钟，不要说自己没有时间，啊，没有时间，那是业障的问题，啊，应该把它消掉。你念佛修行会觉得累，这是你的业障，因为你的心混，你接触的这世间法太多，心很乱，啊，心很散乱，啊，没有正念，所以现在正念一现前了，啊，你佛号提起来了，啊，你的昏沉马上就出现，你的散乱，啊，马上就出现。所以为什么说啊，佛号一念，然后就看到很多妄想，佛号一念，本来不想睡了，想睡觉，啊，这个都是啊心昏意乱，啊，心理啊昏昧，你的意念啊，应该说你的这个第6意识向外攀援，不断的攀援，啊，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啊，所以我们啊念佛的人、修行的人啊，抓到时间就应该赶紧用功，赶紧念佛，啊，不念佛啊，我们没有出路，我们唯一的出路就是念佛求生净土，啊，这个话不可以变成一个空谈，啊，它不是口号，它是要我们去落实，啊，要把它做到，啊，所以希望大家不要懈怠，你不要想说我在道场把道场事做好了，我要赶紧回家睡觉，啊，我知道有些同修住的离道场很近，啊，有些很远，啊，很远的，他没办法回家，他就待在道场，其实是他赚到的，啊，是他啊反而有用功的时间，而你没有，啊，你损失了，啊，你以为你住得近啊，来往很方便啊，
骑个车开个车，这正是你损失，正是你无知，你不晓得，赶紧提起来。修行的人不喜欢待在道场，那你怎么求生净土？你说你愿生西方净土中，阿弥陀佛知道，他看到，哎呀，你连待在道场念佛的这个耐心都没有，你说你愿生净土，你是说假话，你是自欺，同时欺骗别人，所以诸佛如来知道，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在学佛，为什么能往生的，能往生净土的有功夫有成就，就是这么少数人，所以从平常来看，就知道原因，它是有因果的，它不会没有因果，如是因如是果，你连念佛都念不住，读经你也读不下去，你说你愿生西方，你去了，你还会觉得来到这里不习惯，其实说实话，你这种心态是根本就去不了，所以学佛要对治自己的问题，对治自己的业障，不要觉得来道场是一种束缚，来道场这个束缚是精进的，这个学习是快乐的，现在人讲快乐的学习，都搞错了，把不学就当作是快乐，把放逸当作是快乐，把散漫当作是快乐，他以为学佛欢喜心学佛，其实他是在散漫。所谓的欢喜心学佛，学佛得到快乐，得到法喜，它有一个过程，你要去用功，你才能得到法喜。你用功的时候，你面对的烦恼，你能解决它，这个才是法喜，这个才是学佛的欢喜心，而不是大家散散漫漫，不学不念佛，懈怠懒散，贪图安逸，这样叫快乐，这个不会快乐，这个不是欢喜心，所以你要搞清楚状况，你想要得到法喜，你想要用功，你想要成佛，你要懂得它有一个过程的，所以不能懈怠，逮到机会就赶快念佛，赶快用功，没有机会创造机会，没有时间创造出时间来。学佛人以佛法修行为主，以道场为主，这个很重要。希望大家能够警惕，能够提起你的精进力，不要懈怠，不要散漫，想着是用功，想着是佛法，这样子是佛弟子应有的样子。好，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